本期讲解一个视频号创作者分成计划收益爆炸玩法，1分钟一条原创视频，单条作品收益500以上。视频号流量主和抖音的热门视频赛道都是很好的啊。很多人开通不了创作者分成计划，抖音不占分，那么今天通过咱们的软件就可以一键生成原创视频，轻松的开通创作者分成计划和抖音有几十万的播放量，双重收益啊！抖音赚钱，视频号也能赚钱。这是视频号的收益，3000多、6000多、1000多啊，800多，几千啊，都非常猛的，还有1万多，大家看看。这是下载之后的整合教程，4节视频课，项目介绍、项目准备、实操啊，以及项目的变现，还有项目需要的资源、对标账号啊，同行怎么操作的，还有这个收益图以及项目需要的工具也有提供啊，就是这套工具。如果需要本套课程的话，大家同样打开视频说明区的这个网址，然后搜索关键词，比如说这个视频号创作者分成计划，或者是分成计划收益爆炸玩法，就可以下载本套教程了。